今天全家都回村了，五一节孩子也放假，这都回来了。哎呀，这其实我家在村里能聚在一起，也不太多，就反正夏天嘛，放暑假啊，赶一些礼拜六礼拜天的。来，给爸倒上，这是值得开心的一个日子，马上五一了，也祝提前祝大家。不行，这点不够，多了，来口高两个啊！行行行，干杯呀、啊！你关键是、来，先吃口菜的，得先喝完酒再吃菜，你就白牙喝了，白牙喝的，来一个，哎呀，真爽！闲着呢吗？你搞点呢？啥？还高了点，有没有高度啊？消防的不高点啊，你光吃出光咸了。鸡蛋嫩的，来口鱼吧。你待会儿，待会儿吃鱼。来，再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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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